DIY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开箱的是这一款 AMA 168的行车记录器。因为我最近刚换了一台新车啊，活力25。因为其实我也偏懒，就懒得再拉太多线，然后装前后中镜头的，所以呢，先买这个单镜头的行车记录器来装。那这个呢，它就变成说它只有一个主机和镜头做在一起的，很方便。我之前的 GP15也有装过，那我装在后面，看一下规格参数。那这样规格呢就是 720P， 然后它是会自动循环录影的，很方便。储存空间呢这边显示8到32G， 那实际上呢我插了一张64G 的广影记忆卡是没有问题，可以正常读取的，其他牌子我就不保证了。那里面有附一个降压线，或者是可以直接使用 USB 做供电，很方便。现在新车很多都有 USB。盒子部分呢，其实也就不怎样了，就我觉得这个质感还可以再加强一些。不过呢，购买价钱呢是990块台币，其实也没什么好嫌弃的，非常的便宜哦。原厂呢是说保护半年。其实它的包装真的是，我觉得可以做的再用心一些。不过重点应该是产品吧，990块的包装就别太苛求了。好，这个呢是主机本体，就这么小，镜头加主机就只有这样子。然后这边其实有一些刮伤，不知道是有没有膜。哦，好，这不是刮伤了，上面有一层保护膜的部分。好，保护膜撕掉是没有刮伤的，误会它了。之前 GP 上面那一台的，我还真是没注意有没有这个东西。它这边有说曲面朝上，底下呢这边是插记忆卡的部分。这边呢它附了2个盖子哦，还不错，它多附一个备用的给你。然后呢，记忆卡装进去之后，防水胶垫盖子就可以把它锁上去了。另外这边呢是固定在机车上面的支架本体。那我通常应该会把它固定在龙头下方啦，那到时候可能再看怎么走线。另外配件供电的部分呢，附了2组供电方式，一种呢是这样子，直接就是接 USB， 加上对接我们行车记录器的接头，非常简单。那现在很多车原厂是有 USB 的啦，如果有这个的话是相当方便。不过我那台活力原厂是没有 USB 的，所以呢可能还是得使用它的降压线。那我会从 ACC 配个电出来，然后就接在我们行车记录器上面。那 USB 这个呢，可能这台车是不会用到了。好，可以看一下它的外观哦。其实相当的简单小巧啦。这边呢是一个指示灯，它会指示现在录影的状态。麦克风在这边，然后 720P， 那相当简单啦。而且我 GP 那一台装了5年了吧，4、5年了，目前是还没有异常发生哦。其实品质上应该是还算 OK 啦，还是我运气特别好，不晓得。反正990块的东西买来试试看吧。好，那我就先配个 ACC 取电线，然后安装上车。那补充说明一下我的取电线的配置哦。那我这次呢，因为三洋的闪光继电器呢是2pin的，我没有那个接头，所以呢我就寻找其他可以有 ACC 还有接地线的接头了。那如果没有接地也没有关系啊，就车上搭铁就好了。不过我个人是比较不喜欢那种端子外露的状况。那底下呢，活力有小灯的接头，那它是这种4pin的方式，然后定义在这边。我们需要抽走的 ACC 是面对插头的左上角这一条线，这条线呢是 ACC 正电，右下角这一条线呢是搭铁线。那其实用线色呢，大概可以辨识出2洋车系，也就是我们本田车系的线组的定义。原则上，绿色的线在本田车系是接地线，然后黑色线在本田车系上是 ACC， 红色线在本田车系上是永久正电。原则上把握这个原则，就是很容易的可以去找到线组的定义了。那当然找到线之后，记得拿个3用电表去稍微测量一下，跟你想的是不是一样的。好，那这次呢，我会从小灯的部分做接线的动作。
因为现在那个是活力是7期全时点灯的设计，所以呢，它的小灯是直接接 ACC 的那这样正好了，因为反正小灯的功率很低，那之后小灯我也会换成 LED 的。我就从小灯接了一点电出来，给这台小台的行车记录器使用。那行车记录器的功耗很低啊，这边是输入12伏到24伏都可以输入 ，output 是5伏2安培，也就是10瓦。10瓦基本上是没有太大的问题的，尤其如果我再换成 LED 的话，把2颗 T10 小灯换 LED， 基本上就补回来了。然后我这边接了2组出来，预留的一组呢是之后要接定压表的，因为活力这台车呢是反而没有定压表的，5115反而是有的。那我这边呢会到时候会接定压表，这边接行车记录器。那车充呢我是不会使用的，我没有使用车充的习惯，所以呢我就这边先预留2组。那保险丝这边呢，这边正电的部分我串了一颗保险丝在上面。我手边呢5安培的保险丝不知道跑去哪了，我先拿一颗10安培的。这个保险丝我真的觉得是大了一点，我可能到时候还要直接弄一颗5安培的保险丝把它换上，比较安全哦。那我建议啦，就是这种额外的配电配个保险丝比较安全。如果你不配的话，你要仰赖车上的保险丝，那就多烧香拜佛吧。好，那这样就会变得非常简单啦，因为我们这边制作了线组之后呢，这边就把跟原车的线组做对插，然后呢多配的电呢直接插上我们行车记录器的变压器，行车记录器再插上我们的变压器就结束了。那这个东西呢就再找个地方固定啊，走线就结束，这样整个会变得非常的简单哦。那如果你的车上是有 USB 的话，直接拿它的 USB 线，这个很快啊。好的，那以上呢就是我简单的这个直上线组的一些配置方式。那线组呢，我这边是全部吃洗哦，每一个接头、每一个接点全部都吃洗，吃好吃满，然后热缩套包着，这样呢看起来是比较舒适工整啦。那有吃洗呢，也可以避免那车子震动啊等等的，接头可能没压好或者氧化导致接触不良等状况发生哦。能吃洗的话，我建议各位就是把它吃洗吃满。好，那另外呢，那我不晓得为什么活力125看到网络上有人说碟刹版本是配这颗 VJ3 的整流器，那我稍微看了一下啦，我那台竟然是配 F62，我也不晓得为什么会有这个配置，那知道的可以在下方告诉我。那 VJ3 这颗整流器呢，当初三洋好像有特别对这颗整流器做介绍啦，那这颗整流器基本上是开回路加闭回路的智慧型整流器，这个整流器我猜等级应该跟改装品是差不多的。我那时候捡了一颗人家拆车的来用，预计呢我会把这个整流器也换上去。那我之前试过这个整流器的电压真是非常之稳定哦，到时候装上去再测试看看效果如何用啊。不过单向全波的车种注意哦，单向全波的车种这个整流器是不会供电的，我试过了，有缺项的话这个整流器它就完全切断输出不供电。一般的那种闭回路的3向整流器呢，是可以是插在单向车种上面的。这一颗呢，我肉身实测是不行的哦。注意，这个只能装在3向车种上面。好，那我们就来上车安装。好，那抱歉后面的施工哦，大家看一下，119公里新车直接开拆了。因为我现在装行车记录器，然后从铁板前面做抽线的动作。铁板呢很好拆哦，而且是用铁板压的。这边左边2颗，对面也要2颗。然后接下来到剪土厨这边，前面这边1颗，对面也要1颗。铁板呢就可以非常轻松的拆下了。这台铁板的拆法比较特别一点哦，是像这样向下就可以拉起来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放到旁边，接下来拆龙头的盖子。好，那前盖呢部分呢，三洋车系呢和雅马哈车系大部分是由前面这块往前拆，这块是会在车上的。很简单，这边1颗螺丝，对面1颗，下面呢这边1颗螺丝，这边1颗。这个螺丝拆下来之后呢，一样往前到前面。大灯下方这边有1颗螺丝，拆开之后呢，就可以非常轻松的把整个盖子给拉起来了。好，那记得后照镜这边要拆哦，那这边可能有点卡准，手伸去拨一下。好，那整个盖子就下来了。然后呢，小心不要刮到壳哦。然后大灯的接头
先退掉，然后这一整组就把它放到旁边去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稍微看一下内部的布线啊。那三阳呢这边有在就是转轴处这边有涂一点黄油了，但是涂的不是很确实，这个我等一下会再稍微补一些，不然转动龙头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小小的异音产生。好，那这次的刹车油缸呢是这一颗我记得是12.7 mm 的，不是很确定啊。如果知道的人可以在下方告诉我这一颗，因为我就没有去拆它了。那我这台呢是碟刹的版本，有刹车总泵，然后这边是油管，另外这边呢，这一条呢刹车线是 CBS 的联动刹车机构。其实它这边非常简单，它做一个小小的类似摇臂的机构去做控制，还蛮巧妙的机构。这边呢也是。那我说实在也不得不说啦，三阳的布线整件的技巧还可以再加强一些。雅马哈在整体的布线啊，整个layout线路的layout是工整很多的，但是这次的三阳我觉得比之前好非常的多了，这是有进步的，觉得这该可以肯定。那当然车厂一定会慢慢的进步嘛，这对消费者都是好事。但这些会碰到的地方啊，等一下我都会上一些黄油，避免它去摩擦久了会破皮。底下这里呢，它其实也有上啊，就是我觉得不是非常的确实，不过比上面好一些。好，那因为行车记录器太简单了，就我再多出来一点篇幅进来吧。那这边呢，因为这台车我看到有些车友回报说，这个码表线啊，其实断的速度好像蛮快的。那我不确定是个案还是怎样啦。那反正我就拿着这个润滑303啊，用 WD-40也可以，往码表线这边做注油的动作。码表齿轮这方面呢，码表这部分呢，这边我也会往上做注油的动作。那我们就稍微这样往内喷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把这边黄油上一上，直接来安装行车记录器走线。好啦，那我这边把线走完了。那这边呢，活力这边呢，原厂有一个小灯的4pin开关插座，在这里手摸了这边哦。这边的4pin插座呢，我直接做了我的转接线，就是刚刚影片中提到的那个转接线。然后呢，把它分接2组电源出来，我预留1组在这边。等一下我会稍微把它固定好。一组呢，我要使用的就接到我们行车记录器，然后就跟着原厂的线组这样走。行车记录器的变压器在这里，那我用电火布固定了。那电火布的部分呢，大家可能想说电火布久会不会掉啊？那我试过了，就是买好一点的电火布是不会退胶的哦。我用的是这个日本驻油的电火布了，它一条还蛮贵的，这一条30-40块，但是品质真的非常的好，我推荐大家可以购买这个品牌的电火布，真的很黏，而且延展性很好。然后呢，就跟着原厂的线组这样走上来，出现在这边，然后到时候接上我们行车记录器，固定在龙头的外壳就可以了。那刚刚提到一点，这个我没有注油嘛，忘记告诉各位了，千万不要注黄油哦。那黄油在里面转久了之后裂化，咬灰尘之后呢，它反而会卡死，更容易断。我们注入1台的润滑油就可以了。那我是习惯使用那罐润滑303啊，我觉得效果比 WD-40还好一些。不过这就见仁见智，因人而异了。看各位手边有什么1台润滑油，其实都可以的。好的，那我已经把整流器拆下来了。那因为工具角度的关系啊，懒得拿套筒，所以我把这个支架呢先拆下来之后，再把2颗螺丝转下来。那这次三阳的粗线啊，还蛮短的，而且正极线看起来不是非常的粗啦，不过应该是还好吧，它应该算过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把我们的整流器直接换上。这个整流器呢，我已经事先改好插头了。那基本上雅马哈和三阳这边只要是这种6插的定义都是一样的。我们面对插头正面，上面呢左边呢是正极，右边呢是打铁，下面3条呢随意接是3向的发电机输出，我们就直接插上就可以了。好的，那这样这个整流器呢就无损换上啦，锁点都是直上的，只要接头改好就可以了。那不过我看啊，现在那个全新迪爵就是胖迪爵，还有早期的新迪爵，原厂就是配这个整流器，还有一个 Jet SR。这整流器是属于比较好一点的整流器啊，那但是寿命呢怎么样啊？我不敢跟各位保证，但是毕竟是原厂品，应该不会太差吧。那我如果有故障还是什么问题的，我会在下面就是更新回报给各位啦，我来帮大家踩雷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神奇的小装置。三阳这个车子呢，其实虽然是便宜啊，但是其实用料还算 OK。
大家看到这边这个应该是铝类吧，是用 Panasonic 的，不知道拍不拍得清楚哦。这个东西是什么呢？这个我估计啊，应该是发动的时候，因为三阳这个车子比较好、比较 OK 的地方是，虽然是7气全时点灯，但是它是电门转开的时候不会亮大灯，发动之后电压上来之后它才亮大灯。这个应该是控制器吧，我不是很确定，如果我有说错，在下面帮我指正一下。好，但是我是改了一个小开关，还是做大灯启闭的动作，在这边。那这边呢，我改了这个3段式的开关很便宜啊，网络上买个30块吧，30-40块就有了。就是压到最下面这一段呢是 off， 中间这一段是开启大灯，上面这一段是远灯。那虽然远灯很少用到，不过这个缺点是，我觉得它的渐层偏短，很容易就直接误触到远灯了，这个需要适应一下。更换方式很简单，其实不用拆这个壳，我们将一只手指头伸进来，内侧，拍给各位看一下，这样往外推，开关就起来了，非常的好拆哦。然后就可以把线退下来，直接做更换，不需要拆壳的。好，那我就把东西全部装一装，归位。在这个车壳来说，真是非常的好拆装的，不过装回去的时候还是有点小小的技巧。我们一样原本的方式，想往上推，但是注意哦，两边这边灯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凸点，我们要把它稍微往内推挤一点，让这个凸点呢插进去这个洞里面，我稍微推挤一下。好 ，OK， 那这样呢就密合中就是没有问题，可以把螺丝全部锁回去了。那这台壳我真的觉得设计的非常的好拆装啦，那用这种铁板牙也不会用担心重复拆装那个牙被做到爆掉，我觉得这个设计是非常棒的。好的，那这样呢就把整个行车记录器装好了。那因为这台车这边呢是有点斜斜的，所以这边接下角度大概有20度左右的角度可以调整，稍微做一下调整，让它尽量水平的朝前，可以拍的比较正，比较不会漏掉一些东西。好，那这边双面胶的部分呢，我建议啦，就是之前老师傅都这样说的，就是送这边双面胶要撕掉粘上去之前呢，稍微打火机轻微的稍微烤一下下表面，然后再粘上去会更粘哦。走线的部分呢，因为这边它刚好开了一个口，那我就从这边走进去，整个看起来线台外露的地方不多，整齐很多。好，那我们就打开电门，确认一下它有没有亮灯。那这样呢，就是有正常在运作了。它亮灯亮完之后，红灯闪烁，这边就是正常的在做录影的动作，表示我们的安装配线呢都是正常的。那记得各位那个线组啊，要确认一下定义再装上去哦，并不是每一台车线组的定义都是一样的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这次行车记录器的安装加上整流器的升级啦。那等一下再带各位看一下这台车子的一些小地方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台车子的发动之后的样子，还有我骑了1点路之后的心得吧。那首先呢，我现在大概骑了100多公里，还不到200公里，车子还是一个很新的状态。那我就迫不及待的拍这部影片的结尾，跟大家分享了前半部的部分。那我这边装了一台行车记录器，等一下呢我会放上行车记录器的画面让大家参考哦。那前叉的部分呢，应该是31mm 的前叉，那我觉得做动感觉还不错，还蛮舒适的，处理坑洞也还可以接受。那如果要刹弯的话呢，我就觉得它偏软了。然后制动的部分，那前刹车的部分呢是使用单向单活塞卡钳搭配，这个应该是180mm 的碟盘。这个卡钳呢，前刹车非常的不够用哦，至少我是这么认为的。我已经重刹了好几次，让它去进行快速磨合了。不过呢，我觉得这个刹车是不够用的。这部分呢，应该是可以直接上 Z1 Attila 的单向双活塞卡钳。这个可能之后呢，我应该是优先会做升级的。那还有呢，原厂配胎的部分呢，配的是华丰的胎哦。我觉得这个胎就是通勤用啦。那如果你要稍微激烈一点点的话，我觉得不太够哦。这组装品质的部分呢，我觉得算是组装的还可以啦。那唯一我发现比较不 OK 的地方在这里，那这边可能比较吵一点哦。这边呢，引擎吊架的部分，我这边已经补过漆了。那我放原本的照片给各位看一下。那其实是有多处上漆不良的状况啦。那虽然这东西就是小细节，不过希望三阳是可以顾好这部分的细节。那车壳组装品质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其实是算是相当不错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公差。好，那另外还有一个我觉得可以再加强的点是这边啦。
风扇罩这边，其实我觉得它可以像劲豪那样子，把它整个做塑胶整片式的包覆和风扇罩融为一体的话呢，我觉得质感呢会更好。好，排气管部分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焊点其实焊的蛮连续的，还不错。那有些车子呢，它如果只焊重点部位，放中间其他地方呢都没焊，那水呢和沙就容易卡在那个缝的地方，蛮讨厌的。这台有焊好，还不错。好，那大家可能有注意到是年初买的，或者是6期的活力呢，大家可能会发现这边有一个吹漏气管在这边。那我发现我这一台呢，吹漏气管跟新 DJ 一样，已经改到前面去了。那这部分呢，三洋还是有在做料件的一些微调的。然后后避震器呢是3段式可调的一载避震器。那这台车呢，发现了一件小秘密哦，因为这台车和 Z1RT 听说是官方车架，也引擎基本上也是一致。那我看到这边其实有预留开口的哦，基本上换上 Z1RT 的排骨，还有换了一支 Z1RT 的双避震器之后呢，理论上可以直上后双枪哦。不过呢，我摸了一下，发现上面车台上面呢是没有做避震器锁点的，所以可能还要再加焊上去。那据说供应给警察版本的是双枪的哦。好，来看一下夕阳下山了，漂亮哦。好，那我们继续看这个引擎吊架的部分。那这台我7期的版本呢是有零后仰的吊架的，那这基本上就简单来说就是一个机构上的拘束，让引擎不要太大的上下前后的扭动。不过呢，当然我要再次强调，我之前有拍过影片解释这个东西就是用机构拘束，但是呢，它的设计的几何啊、角度，还有该限制多少，这都是需要经过计算的哦。那不是随随便便把它这样挡住就好了，就是会造成几何上的不适，也会造成引擎的作用几何有点问题，有可能会有干涉的动作产生。所以原厂呢都是做计算过的哦。后面空力这边呢，我们看到肥肠这边其实是有一个共鸣腔在这边哦。那据说啦，这边是可以有效的提升起步的扭力。那我们会看到这个节流阀这里，这颗呢确定是金兵4代的节流阀，其实整台车用料算是相当的 OK 啦，除了小细节之外，其实整台车的设计呢，我觉得是还不错啊，相当便于维修。那我们会看到这边飞旋踏板这边，它有做一个开口，可以让工具直接伸进去，就不用把整个这个底下的踏板给拆下来了。那整个车壳的部分呢，其实它也没有用太多的卡扣，主要呢是用螺丝做固定的。螺丝呢也都是用铁板牙啊，重复拆装也比较不会有扩牙故障的状况产生。好，我这台呢是 CBS 版本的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刹车机构啊，算是特别，不过是很简单可靠的。三洋工程师其实对这个 CBS 机构算是下了一些苦心啊，做的还不错。这边呢也是有一个 CBS 的刹车机构，不过呢这个就头痛了一点了，这可能改装的把手就比较少了，因为它机构比较特殊一些。因为现在买不到 ABS 版本，不然我应该会直上 ABS。前面胸盖的部分呢，这边有做散热开口，我们可以看到里面这个气缸头呢，这颗呢就是 FNX 那一颗的 F91气缸头哦。那三洋在蛮多车上都用了那一颗气缸头啦。好，那后车厢的部分呢，我们看到这边其实有一些防盗啦，防止人家拉错电去拿里面的东西的一些动作的挡板。它不是很长就是了。那我们看到后车厢，那以我这一顶 THH 跟张安全帽呢，后车厢坐垫可以盖上，但需要小压哦，没有办法完整的收纳进去。那后车厢呢放完之后，后面还有一些地方可以放雨衣，实用性上尚可，但是我希望它可以再稍微调整一下形状，会更好哦。因为其实这个车子的客群大部分是不会戴到全罩帽啦，不过4分3这种一般帽体的呢，我觉得可以收纳进去，是可以更加改善这个实用性的一个点啦。后面这边电池仓我现在忘记带螺丝起出来了，我等一下补个画面哦。好，那我们电池上盖的部分呢，打开之后，里面可以看到右上方是 OBD 的接头。那我这边可以使用简单的蓝牙 OBD 读取器呢，就可以读到一些基本的资讯。电池的部分呢，当然是我自己的斑马加强型。基本上这台车呢可以装到7号或者是10号电瓶都没有问题的。以这个车子来说，配这个电池是标准的啦。那如果像比较高阶的车种没有启动马达的，那三洋好像就是配5号。那不过这台因为有启动马达，所以呢它就配了7号的电池。
原厂电池呢，新车我就直接落地拆。我觉得这个后车厢的长度呢还不错，宽度呢也可以接受，深度呢希望这边算是平整啦。不过如果那坐垫这边形状可以再做一些修改，让安全帽比较容易放置进去的话，实用性会更高一些。前方铰链这个部分呢，这边是塑胶材质哦。马桶这边我觉得久了可能有点危险，那我不确定这个东西啊，就是时间久了就知道了。那还有呢，仪表的部分呢，我觉得这个引擎灯可以把它整合的像旁边方向灯啊、远灯这样子，它整合起来质感是不是更好呢？那它就做一颗发光机体在这里，我觉得这部分之后可以改善啦。虽然是指针式仪表，不过也可以把质感做得更好一些嘛，这之后可以再优化的地方。那另外呢，还有一个电压表的部分哦，这台是没有电压显示的。那我觉得以现在喷射引擎的车子配个电压表不过分吧。按键的部分呢，发动钮手感非常的好，喇叭的手感也非常的好，方向灯呢普普通通。那这个开关我是改过了，不是原厂的哦。那不过呢，这台呢是没有三洋这2年在比较高阶车种上常用的侧柱熄火开关哦，这是蛮可惜的，因为这个我觉得对安全性呢是有很大的帮助的。那不过呢，毕竟是低价车种啦，要省一些地方的钱嘛，就可以接受吧。后照镜呢，我觉得质感普普通通啊，我不是很喜欢这种裸露这么多的后照镜，这种久了漆容易剥落。那不过呢，后照镜背面这边有用三洋最近很喜欢用的碳纤维压纹哦，质感有稍微好一些啦。好，那引擎吊架部分呢，这边上面有中柱哦。那中柱我拿到的时候，就是双载的时候会有一些异音啊。那我上面有把它做一些注油的动作，那整个声音呢就消失了。那大家如果有声音的话，可以试试看，往引擎吊架这边同套这边啊，做一点注油的动作。好啦，那以上呢就是我这次简单的开箱我这台活力125碟刹 CBS 版本的介绍啦。那这台车呢，整体来说目前啊我还相当的满意。不过呢，有一些小地方我觉得可以再优化一些的。那我们购买新车呢，要注意一些地方，非常简单，看看车体有没有刮伤，试试看引擎有没有异音啊，骑乘的时候有没有一些不该发生的声音产生。那还有，我们检查车体号码、引擎号码跟行道上是不是一致哦，这非常重要。那之后基本上呢，就是300公里换机油，简单的基本保养要做，就这样子。其实购买新车没有这么多要注意的点啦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啦。那之后呢，应该会继续拍摄这部 Vivo 125的一些相关保养记录啦。那喜欢影片呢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